是秦霄贤，一名相声演员，是相声界的小学生，不值一提。舞台上的我，一袭大褂，一把折扇，传递着与众不同的快乐艺术。放眼望去，你们的每一个笑容都是让我继续前进的动力。我是秦凯旋，一个普通男孩，我是爱折腾的生活艺术家，平平无奇。舞台下的我，一抹色彩，点点星光，绘制着最美好的生活艺术，尽情享受生活之美。只要我愿意，平凡的日子也能过成诗。我热爱舞台，我热爱生活，我追求一切美好。我是相声演员秦霄贤，是普通男孩秦凯旋。